大家好，我是拖鞋哥。现在这个车要开始进维修厂了。那现在大师傅帮搞了，宝贝别叫这个要漏油刹车要不灵还有里面这个包包也漏油到处都漏油这一条是214国道这个维修店就在旁边的非常的方便的。看看，如果过了这一个店的话，就没有修这种电动车的了只能是这一家是进账的最后的一家了大师傅的技术非常的好的。这个轴承都烂了这个轴承盖不得的磕声都把它蒙出来了。看到没有？这个轴承都烂完，哇！你不会起来？那现在要把这个拆出来这一家加到上面就换这个新的上去。那这个新的交响，看看，这个就是新的，这个旧的都烂了。它这个漏油的原因是在这里的。对呀，这个有间隙的，就对呀，听到这个声音没有？咔咔声。现在要把它拨开它。看看搞不搞得动。那谁要切这个呢？男女搭配，干活不累。老板娘都笑了。看一下，里面的都已经一坑坑的，看到没有？一坑坑的了。就是这个地方是水毁最大的这个位置。对呀，看一下这个地方磨都磨破了，现在要把它打进去。哇！到位。这个声音就是好。这种声音就好。刚才的那个咯声，费电那样的话。师傅叫你们看这个牙包也漏油你看它现在一停下来的那个地都湿的，漏得很厉害不是一点点的。这边也要拆出来，两边拆了才可以这边的有没有漏油？有的话，那就两边的轴承都已经放动了对吗？两边都磨损了。你这个刹车片有没有买起来有没有？有这个刹车片还有，你看看这个弹簧等一下，帮我放多2条上来这个，喂，是不是装的太近了？这个都压到这种了。没，这个是正常的。正常的。哇，都生锈了。我靠，这个也漏这个也要放。这边还有颜色。我靠，看看里面全部都是油，盖不得。哇，看一下，
哇靠，都生锈了。现在把里面的油放出来，放出来了就要把里面的东西拆了。里面那个油包也漏油啊，漏油漏得厉害啊！那师傅在里面要把这个整条拆出来才可以知道里面的油包哪里漏。交合们的白交换。看一下，全部都拆出来。哇，大维修啊！老板娘多好啊，又做饭我们就在这里吃中午饭了。谢谢老板了，谢谢老板娘。这种什么叫？本地肉，本地鸡肉，知道。还可以。这个呢？辣椒，家里面本地的辣椒，里面有野生菌。好吃不？这个辣椒里面是有野生菌的。这个好吃。要不到。就是这种密封窗也烂了，漏油。现在把这个新的打进去。看看，这些旁边这些都要粘胶，粘了胶了再装上去。看看。前部这个网页，什么东西啊？我上次见过前部这个。锯木。现在师傅要把里面的东西铲干净，看看它本身都没打有胶，只喷了漆。如果打胶的话，它就不会漏了。打了胶了就装上去。六哦，风暴给我去。风暴。它一边螺钉的，有一边没有的哦。这个。现在开始装外面的涂层了。灯光被。这次就稍先，现在要装这边的了，看一下全部都换上这个新的，不然话它都漏油。看看这些脏的不得了。又开始装这边的了，装了刹车，装了轮子。就基本上 OK 了，还要加固一下减震。都搞了几个小时了。这个那个桥就不会弯了，顶住那里。现在装轮子了。看一下，这里装了一个减震在这里，两边那边也一个，这里一个，它就不会弯了。现在也装这边的轮子了，
装好的 OK 了。师傅，等一下帮我看一下那个前轮了。现在就要检查这个车头了，这个车头总是往这边吧。其他的都搞好了，外面全部搞好，里面也全部搞好，刹车调了，现在完全不会漏油了，就修这个车头就 OK 的了。那师傅说呢，这个要调整的话要有氧焊，电焊的话它容易断，所以话没有裂的话就这样了，就 OK 了，就这里的话就暂时就不搞了啊，因为的话它电焊的话容易掉焊。现在整个车都修好了啊，已经保养了。刹车也搞好了那个减震加固也搞好了都上好了。谢谢师傅祝你生意兴隆万事如意多谢各位出发了，出发。